大家好，我是用心看农村。今天来到山上，找到这个黄金树，还是只有5片叶子的。然后今天找的这株黄金树有点不一样，因为它这个年数比较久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近距离来了解一下这个黄金树啊。每一个枝条上面都只有5片叶子，现在开完花开始结种子了。在农村有个说法，这个黄金树1000年锯不了板，万年架不了桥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它这个根部非常的小啊，一说它这个永远长不大，生长非常的缓慢啊。黄金树的种子药效是最好的，种子为清凉性、镇静、镇痛药，根部能够烧来驱虫，叶子和枝能够提取芳香油。果实的用处：止咳平喘、理气止痛，用于治疗咳嗽、哮喘、胃痛、消化不良、肠炎、痢疾等用处。外用煎水洗，可用于治湿疹、皮炎、脚癣、脚气。叶片捣烂敷在伤口处，还能够止血。黄金树的根茎洗干净切断备用，能够清热止咳。在农村，很多人都知道这个黄金树的枝条专治调皮捣蛋，如果哪家的小孩不听话，就会挨这个黄金条。朋友们，今天给大家介绍这个黄金树根、茎、叶、果实的用处，你们记住了没有？视频就拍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点个关注、转发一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